准备放飞接数飞机。等飞机到了之后，我先转，你以后再打。好，因为我是那边的嘛。就是因为它难，然后就是想去挑战一下。上了甲板，我才觉得自己是航空母舰的一名舰员。歼十五待在就是离得最近的位置，当它放飞成功的时候，我就觉得很有成就感，很自豪。是我保障的歼十五，它又成功起飞了，就有这种感觉。然后看着它放飞，然后回收。这种感觉就很真实。首先是有国才有家，以前对这句话的理解就没有这么的深刻。然后当看见外舰一直跟随着我们，就有了想要守护好这片海疆的想法。我觉得只有国家繁荣富强，我们的小家才会更加美满。所以没有什么岁月静好，只不过是有人在替我们负重前行。所以现在我想成为那个负重前行的人。